2.0的铜线，来，冷接给它接一下。来，2.0的模具，然后先把它杵到这个中间。好，这个使劲压，呀，按着。你看，能看得到这个线在动开。OK， 差不多了，拿出来。往前推一下，这个往前推。OK， 小伙子力气大，你看压的这个，对，这个毛刺去掉，很漂亮啊，看 ，beautiful。基本上看不出来，来折一下，好的，对着这个焊的地方折，在这个接的地方折一下，强度是完全没问题啊，不会影响导通性，可以。